好了，坐好了，手不要伸出去啊。游览地线河呢，首先来介绍一下，这个河水呢是从石壁底下向外流，经过外面的明河，然后归我们连州的母亲河环川，这周围水深3米左右。谢谢种不到的。银河呢是蜿蜒4山底部，全程有1500多米，当天温度保持在18度到22度之间，是个冬暖夏凉的旅游避暑胜地。地下河空气清新，水面平静，流速缓慢，水深是1到7米，河面1到10米，沿途两岸布满是榕柳、石花、石幔、石笋等等，景色奇特，千姿百态，应有尽有。好，那首先来看看前面呢有一朵地下河最美丽、最大的淡化莲花，它是由很多形似莲花花瓣的钟乳石组成的。由于这朵莲花它是自然天成的，里面呢有一个神奇的传说。据说当年哪吒他失手打死了龙王三太子，然后给李靖逼着他割肉还母，剔骨还父，一时灵魂四处飘荡，最后依附在这朵淡化莲花上，才得以重生的啊。那游览地下河的过程当中呢，我们会遇到许多滴水的，大家不要刻意避开啊，因为滴水为财，记得一定要保持全身的平衡啊。好，接下来看看上面这根落石笋呢，是地下河最高最大的，它高达10米，四面环通。这角度看上去呢，是一位巨型的寿星公，它有眼睛，有鼻子，有胡须。寿星公他慈眉善目，长须飘飘，手托仙桃，在这里呢，为各位朋友祈福天寿的啊。